各位早安，今天是5月8号，礼拜天，今天是母亲节，先祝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。啊，今天台十一线人车都很少，但是狗很多啊，一大早就已经遇到七八只的狗了。啊，现在时间7点多而已，今天比较早出发。因为今天目标设定在水莲啊，水莲没有听过也没有印象啊，可是应该是有路过啊。啊，水莲的话距离这里有25公里，可是今天有点小麻烦，因为要爬2座山啊。看一下啦，如果不行的话，这边大概1个小时有一班公车啊，不行的话就准备公车啊。今天算赚到啊，昨天看气象说全台有雨，可是看现在的云啊，还 OK 啊，至少整个早上都不会下雨，所以今天比较早，7点多就出来赶路了啊。等一下看有没有早餐店，先吃个早餐再说，拜拜。后面就要到新社了，不是台中那个新社哦。然后这个的新社有一个新社梯田很有名啊，另外它旁边这个是青不知紫断崖。这个如果你海岸线走一整天，看了一整天的海啊，我相信你也不会花钱去走这个断崖，浪费钱了。没有去过的哦，建议啦，可以去走看看啦。这里是花莲新社派出所啊，这边的警方很贴心啦，因为刚刚下了一场雨啊，这一只测速照相机啊，怕它淋雨会生病啦，会得淋病啦，然后就很贴心帮他用了个雨伞啊。记得哦，新社派出所那个开车骑车啊，骑慢一点啊，加卡班的啦，要不然啊，这个被拍一张啊，要工作好几天啊，划不来啊，懂不懂？现在9点半啊，走了1个多小时，终于找到早餐店啊。早餐店旁边就是新社梯田，很巧经过这边每次看到都有人，今天真的是赚到，一个人都没有，包场了啊。里面有一些装置艺术还不错啊，啊，旁边的稻子绿油油，都还没成熟，可是这样子看也蛮不错的啊。等一下继续走，那个青不知紫断崖，我应该会在旁边拍一拍，不会下去了，因为那个要慢你啊。讲到钱就伤感情，对不对？徒步环岛第29天啊，第一次走长隧道，这个隧道是青不知紫断崖旁边的隧道，长度是840公尺啊。因为有人行道设计啊，所以走在高点很安全，而且没什么车啊，因为疫情的影响啊。昨天看新闻，他说疫情最严重的是南澳乡啊，我嘞下礼拜会去南澳，怎么办？那就尽量避免去便利商店了，找一些比较冷门的商店买东西就好了。这里是大石鼻山旁边的小渔港，这个小渔港没有名字啊，背后这个就是大石鼻山，等一下来去走看看。
另外今天的海浪很大，我就是专门跑下来拍海浪的，从上面看就知道，哇，今天浪怎么那么大，是不是因为今天母亲节没有陪在妈妈身边，所以浪才会那么大啊。身后这个就是小渔港，没有几艘船啊，都是停那种三板船。哇，看到没，这个浪好大啊。在大石鼻山步道正对面的头目海产店买了一份烤飞鱼，还有一罐维大利啊。就后面这一家，这一家烤飞鱼生意非常好，在那边小小排队一下。那因为现在已经11:30，刚好肚子也饿了，然后吃个烤飞鱼，等一下才有力量爬那个大石鼻山步道。那这个步道正对面封闭啊，侧面有开放，所以等一下要绕到侧面去爬大石鼻山。其实你看这个一份烤飞鱼120块，那个分量好像没有很多，可是你要知道，这个去兰屿啊，待客料理一次就要100块了，不包含材料费啊，所以我觉得在这边买120是非常便宜啊。而且你都已经一趟路走到这边了，不试试看不会觉得很可惜吗？而且省这个100块、200块的话，并不会让你很富有，懂吗？人生要及时享乐，该吃就吃啊，不要去省这个一点点钱啊。刚刚那一份烤飞鱼啊，还蛮好吃的，外酥内嫩啊，外头还先撒上胡椒，然后又挤上一点柠檬。那个趁热吃真的是香气逼人啊。啊，另外一件事情，这个大石鼻山步道真的跟我没有缘啊，来两次都在整修啊。那看一下后面的布告啊，布告上写5月10号才开放啊。哦，有够衰呢，差2天而已哦，又要找机会来补考了。现在来到幸运香蕉良心商店了，听说吃越多运气越好啊，我真的是太不幸了，来到这里连一根都没有。老板，你看在我大老远来，下次留一根给我哦，不是那一根啊，哦，留一根香蕉给我啊，哦，谢谢你啊。虽然错过幸运香蕉，可是遇到了第二家的诚实商店啊，里面一样是摆满的那个香蕉啊，啊，上面都有标价了啊，刚刚已经给钱了，也拿了一串成熟的，然后立刻在现场就现吃。哎呀，这一串30块啊，大概13只或14只啊，吃掉很多了，还蛮不错的啊。那因为午餐只有吃那一只烤飞鱼啊，根本就不够啊，现在又很饿，现在在爬山路当中啊，要准备爬到8起啊。那刚好在中途可以吃个香蕉补个体力，这个老板真的是聪明啊，给他100分。这里是8起休息站啊，刚刚11:40还在那个大石鼻山那边吃烤飞鱼啊，啊，
走上来花了三个小时，这个大石比山有够久的，还要走三个小时。好险今天太阳没有很大，那中途有休息一次啊。那现在再上去一点点，上坡就结束了，然后就可以开始一路下坡走下去。这个下坡也很长，下坡大概要走五六公里才有办法到今天的水莲背包客栈。等一下就继续前进，先买个饮料休息一下。